太过分了，这俩家伙又来偷喝我的水了。我杯子里的水就是好喝是吧？我杯子里的水就是香是吧？你们两个怎么这么喜欢喝呢？啊，你看看你那小眼神儿，还敢跟我对视呢？你看看你那小眼神儿啊！怎么的，你还想跟我干一架呀？真是气死我了！